这边是哪里？你知道吗？不知道。是诺维奇。这边有一个牛舍，里面住着一只牛牛，让我们靠近一点看看。哇，是一只母牛。阿牛很无聊，睡觉中，身上都是苍蝇。营区首座的营主首座隔间洗手间，是很阳春，但是还够用，也是一个大的室内。哦。松树林，这片松树林很漂亮，以前可以搭帐，但现在好像没有开放搭帐了。里面有很多的松果可以捡来烧柴啊，或者是在这里面拍一些美照，也是蛮好的选择。
了解多久？15分钟啊。所以大致上可以包围的。有一点点像森林系的营区，有一帐包区的空间，上面跟下面都是可以一帐，非常的舒服的位置。每一个营位给的都超过5×8的大小哦，像这个就是一个营位的空间，基本上大概有接近2个5×8吧。上面也是，这是后段的。那缺点，后面的缺点可能是它离厕所比较远，这边并没有额外再设置厕所了。所以上水车的话会比较麻烦，那当然，如果你是开露营车的话，就很方便，也很舒服。哇，我们的猛男营主正在前面除草中。在我录了这么多营地，这应该是一个少数几个会自己除草的营主了。那在这个制高地刚好可以看到所有营区的景色，它就是一个山谷的世外桃源，其实很适合办活动哦。